国际 APP。您现在所收听的是中央广播电台台湾之音所直播的台湾 APP 节目，我是主持人曾国华。现在所进行的单元是国际 APP， 今天是918，而我们今天要把这个焦点是放在日本。日本备受争议的新安保法啊，目前正在我们节目进行的同时呢，仍然卡在这个参院的院会当中啊。尽管许多的日本民众呢在国会外面游行示威，但根据外界的预测啊，这个执政联盟在今天也就是18号的院会当中呢，很可能会以表决的方式强势通过相关的法案。究竟这个法案通过之后会为日本带来什么样的影响，甚至为国际的政局带来什么样的冲击，与我们共同关注的是南华大学国际系的副教授孙国祥孙老师。老师你好。主持人各位听众大家好。是老师，您怎么看待这一次安倍强推新安保法面对这么多的反对声浪安倍然这个执意的要让新安保法过关而且是赔上了他的民调支持度究竟为什么他不惜代价就是要通过这个法案呢？安倍晋三在推动这个日本安保法的这个过程当中表现出一股非常强大的意志了。那这个非常强大的意志背后的情形当然涉及到又回到第二次世界大战最后战后的一个所谓东亚秩序的结果。当然安倍在提所谓安保法的时候可能也涵盖了就是这个晚近包含恐怖主义或者其他的相当的部分。所以我们大致上可以这样思考了。安倍的这种政策还是符合自民党一贯以来的一种思维方式，这种思维方式其实就是要把日本建构成一个所谓的正常国家。是。那在前进向正常国家前进的过程当中，基本上不外乎从国内跟国外两个层面来进行。那国内的层面其实就是要去修改宪法第九条，所谓的和平宪法第九条。那从国际的话就是推动日本变成联合国的安理会的不管具不具备所谓否决权的一个常任理事国。是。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两个目标其实说实在日本都卡关了。在日本都不管在国内的去修宪或者是要求修改联合国宪章，这两个国内外的修宪其实对日本而言已经差不多花出10年到20年的时间，其实都没有办法达成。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安倍在第二任上台之后似乎找到了一个在这个时间点上非常容易突破的地方，其实就是用所谓解释的方式来解释这个日本的出兵权。那这个出兵权也不能说完全没有办法得到一些日本右翼民众的支持，但是当然我们也可以看到日本人在这件事情上面也展现出来对所谓和平宪法的一个高度的忧虑，原因就是当这个安保法通过之后呢，整个东亚的局势可能产生了非我们刚刚讲的双宪法的修改，就是联合国宪章跟日本宪法的修改，但是的确跟原先联合国宪章跟日本宪法所设计出来的架构产生了一个所谓方向上的改变。那这个方向上的改变当然我们假设预期它是往好的方面的部分的话，当然我们可以接受，但是如果它可能出现的这个纷争或者未来可能和中国大陆出现这个比较在钓鱼台列屿上面或出现比较严重的分歧的话，我们就可能可以这样子预判，就是因为今天所确定通过的这个新的安保法导致的是未来有可能冲突会扩大，或者是冲突会升高。当然也不得不这样讲，日本本身也会遭逢一些更大的在全世界的风险。
我要问的就是这一次这个新安保法过不过关，其实很多人想说跟我有什么关系，或者日本民众想说跟我有什么关系啊？但是如果你看到日本民众上街头抗议的状况日本人看样子是真的很忧心这个法案他们上个月的30号举办了有史以来最盛大的这个游行这个号称是国会10万人，全国大概是100万人的大行动嘛那在国会前面大概就超过了有12万人而且还有台湾这个太阳花学运的这样的类似团体利用这个比较高科技的这个手机啦或通讯这个软体来这个把这个所有的人这样集结在一起为这个日本政府带来许多的压力老师您刚刚提到就是说有可能会带来一些改变那它究竟呢会这个带来什么样的改变有网友就说过了这一天和平将不再复存您的观察呢在某种情况而言就是当然我们必须这样讲了就是说通过这个法案的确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转捩点那但是我们也必须说其实日本之所以会通过这个转捩点是因为他在第一次波斯湾战争的时候因为只能出钱然后只能出这个后勤是一直在美国在感谢全世界在所谓第一次波斯湾战争的时候其实他并没有感谢到日本所以其实日本人是还记得他那一次的深深的受到伤害也就是说他认为他是一个国际社会的贡献者但是因为他在宪法上跟联合国宪章的制约底下他不能够出兵或者是不能够动用到武器所以导致的是反而被国际社会唾弃换言之就是说我们可能还是要这个比较一下不同的时空背景换言之如果是在那个时空背景底下也许日本的民众可能会更倾向这次安倍的这个所谓的新的安保法的通过但是就像您刚刚所提到的在目前的环境底下的确会遭逢更大的一个冲突那这个更大的冲突其实还涉及到日本自身了那原因就是日本本身的经济情况以及就像是我们看到日本可能更大的问题在于少子化的这个趋势能不能够支撑他未来海外的派兵的这些行动跟任务可能才是更严重的问题也就是说日本本身的这个青年人或者是他的这个在国际上面想要发挥的功能究竟可不可以跟他的国力的持续的成长是完全是正相关的那如果是没有办法达成这种目标的话才是我们可以看到可能变成一个所谓的一系之间变成一个战争那当然我们基本上就算是中国大陆可能大致上还是可以接受的就是说日本在第二次世界大战之后基本上是一个遵守国际法律然后是一个和平国家换言之是不是今天的一系之间日本会变成一个比较好战或者比较偏好以这个武力来解决国际问题的国家就是刚刚假设是不同的这个国内外意见的一个讨论的一个重要的症结点换言之考验还在后面而不是法律一通过之后日本就已经是一个类似的就是说他可能就是可能会违反就是在国际社会上需要维持和平任务的一个国家不过老师这个时机点很有趣了因为我们知道欧席会就在下个礼拜就要登场了这个安倍赶在这个节骨眼要通过这个法案有没有外在的压力呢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如果按照我们之前就是像是我们年初比较时间的讨论就是说当初在众议院通过之后其实安倍晋三就是自民党跟公民党就已经设定大致上是9月了是那换言之其实他原先设计的可能是上个礼拜跟上上个礼拜那也就是我们可以看到安倍晋三这个设计也不是没有道理原因就是在9月的第二个礼拜就是我们看到联合国大会开会的时间那这个开会的时间就像我们看到今年习近平也要亲自去联合国大会访问完美国跟奥巴马见面完之后他要去联合国大会进行演讲对这个演讲对中国大陆都比较少见的原因是早期中国大陆
至高至高也大致上是派外交部长去。是。那但是最近几年，其实中国大陆对联合国参与的这个代表性都是越来越高了。那当然我们也知道，其实安倍晋三去年也是透过访问美国的时候有去联合国大会去做演讲。换言之，您刚刚所讲的这种角力的情形，其实多多少少在联合国大会上面是存在的。那不过对于安保的这个新的安保法的通过，可能还是在于安倍的一个他的这个外交议程跟内政议程上面。换言之，这个内政议程最重要的还是在满足那个美日的或日美的安保条约，也就是日美安保条约透过安全这个安保法的修正之后就开始确立了。这个确立之后，其实说实在的，美国跟日本的这个安保的关系大致上已经就是比较明确的巩固，那比较小的细节可能就是像是在冲绳的基地这些问题了。是，反正这些问题解决之后，因为就我们可以看到日本的学者提出来的是其实安倍要准备推动的是下一步的这个他的外交议程了，也就是说日美安全保障法或者新的安保法，只不过它是日美联盟作为第一步，它的这个第一部曲就是安倍外交的第一部曲。第二部曲的话，它可能就要推动像俄罗斯啊跟中国大陆跟韩国的这种情况。当然我们也必须说了，就是说其实中日韩之间可能在今年的这个下就是10月到11月之间或10月底就会召开可能的三方的高峰会。那这些的话也代表的是日本跟中国大陆跟韩国的这种解冻的情势不断在升高。换言之，安倍也可以透过这个外交上面，特别是对韩国跟日本的这个外交正在解冻的过程当中，让在国内可以透过他所想要的这个安保法。不过老师，您刚刚讲这个安保法嘛，哈，这个过去大家会许多提到历史啊，许多人都会想到这个安倍的外公前首相这个岸信介，当初他是第一个因为安保法推上火线的人啊。那现在这个尽管当时那个有巨大的抗议声啦，哈，但是还是让这个法案过关了，但是也丢掉了乌纱帽哈。您认为呢？这个历史会在安倍的身上重演吗？我们是就说在安倍身上可不可以重演，也许我们在访谈的时候就是最主要关键。因为就像您刚刚一开始所讲，其实安倍是把他自己的政治资本全部投入到这个安保法的压上去了过程了。是的，是的，几乎把所有的这个赌注都压上去了。那不过就像我们所看到，这个赌注压上去之后，当然就像是在这个年代当中，原因是这个安倍晋三刚刚才经历过就是自民党内部的一个总裁的这个洗礼。是。那这种自民党总裁的洗礼的过程当中，就目前看来啊，至少在目前看来，自民党基本上是团结的，也就是说自民党内部并没有对这个安保法有非常严重的这个反抗或挑战。是。那所以就目前看来，似乎他可能并不会重蹈他的这个父亲的这个覆辙了。不过就是说在这个过程当中，可能就是他的政治资本会大幅的流失。那大幅的流失，接下来的重点就又回到其他地方了。举例而言，就像我们刚刚说的，假设安倍晋三在10月31号，假设中日韩高峰会召开了，然后他从中得分，是以及日本的经济继续在所谓安倍经济学底下有新的一些开展的情况底下，那也许安倍可能还是可以避开这些问题。尤其是我们可以看到晚近，像是美国也说了 TPP， 奥巴马也说了 TPP 可能今年年底就会这个成功。那这些会不会为安倍政府加分，以及像是 RCEP 可能今年年底也可以做出某种的阶段性的总结，那这些可能都也可以为安倍加分。换言之，就要看安倍假设在这个安保法通过之后，怎么样再把日本
民众的注意力转移到他的下一步的或者外交上面的议程，就看到他的这个政治的手腕了。 OK， 所以后续要怎么安排这个转移注意力这件事情很重要。不过您刚刚提到了譬如像 TPP 啊，很多人也在批评啊，如果现在已经这个抗议声这么大了哈， TPP 如果他在牺牲农民的利益的时候，哇，那到时候走上街头的人会不会也是很多啊？这样抗议加上抗议，不断的抗议，安倍还走得下去吗？您说的的确是有这个高度的可能的。原因当然就像我们看到这个 TPP， 它还是比较偏向是一个战略的思考啦。是。那但是就像我们看到对农民的让步，也可能是一个甚至可能会是所谓那个压倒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了。不过就像我们所看到，就是说这些的操作过程当中，或者甚至我们可以看到是不是 TPP 在这个农产品的让步，安倍究竟让步到什么情况，以及就是说安倍的让步是不是把时间往后延，也就是说他在 TPP 谈判的时候，举例而言，对农产品的开放可能并不是在签约的时候就是立即的用一步到位了哈。对，他可能并不是一步到位，所以就是说他可能都可以减缓这种缓冲力。那如果举例而言，我们比较是那个小人之心了，或许安倍更可以用这个就是他通过安保法去向美国人要价，要求美国人在开放美国农产品进入到日本市场的时候应该要放缓或放慢。Okay. 这些的话都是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国家他在国际政治内外操作的都可以实行的部分，也是我们所这个没有办法太涉入内涵的时候，我们比较没有办法评断的部分。哇，看样子这个新安保法不但是一个法案，而且还可以当做一个筹码哈。不过呢，我们来看一下哈，这个如果这个焦点拉回到这个参院今天闯关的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哈，哎，很多人就说后续啊，在野党是不是还能以其他的方式来抵制这个案子啊？因为看样子哦，这个案子应该是今天会过关了哈。那如果过关之后呢，在野党还能够抵制这个案子吗？有些人就想说啊，他根本就是一个违宪的这个案子嘛，所以是不是要打违宪的这个打这个宪法官司哈？那另外一个呢，就有人也是要说要对这个参议院提出国家赔偿，你怎么看这件事情？就我而言，就是说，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在新的安保法当中，终究日本如果未来是要去海外派兵的话，是他也不是这个总理或首相说了下令就可以去的，关键是他还是要经过参众议会，那所以就是说。这个参众议会当然就是说，如果是从制度的角度要彻底把安保法给这个颠覆掉的话，就像您刚说的，可能还是要从宪法打宪法官司的角度，就是换言之就是说他还是拉到宪法高度来，就是说如果要修改就是要去修改第九条，否则的话一点都不能够有解释的空间。但是现在安倍还有这个能耐可以去修宪吗？原因就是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刚好这个在野党都比较弱，然后自民党又展现强势，当然也像您刚刚说的国际环境，其实中国大陆在东海的压力，在南海的压力的确也造成日本内部人心的一种思考了，也就是说他的确会有类似的压力，特别又是自己从经济的第二位掉到第三位的这种过度的心态当中完全集结在一起，的确有这种思维。那所以如果要彻底推翻他，当然就是还是要去修宪，甚至去怎么样去制约参议院。那但是如果这些都没有办法做到的话，可能还是要回归就是安保法本身啊。那安保法本身其实每一次派兵的时候还是要经过这个议会的通过。换言之，如果在野党未来可能变成执政党的话，或者他是不管是在参议院或众议院多数的时候，其实日本要派兵其实还是有层层的关卡了，也就是说他并不是这么容易就派兵出去。换言之，日本派兵在海外其实要非常高度的国内共识。Okay. 那这种国内共识在那个时候就是说，那下一个就是派兵的时间点可不可以形成，说实在的我们就没有办法这么乐观启程了。原因就是如果是安倍持续执政，或者是在野党变成执政党，不管是民主党或者哪一个政党执政的时候，他能不能够取得
所有的议会对于某一个海外派兵是可以接受的情况，可能又要回归到日本的政治形态。换言之，彰显出来，举例而言，这个派兵是跟美国同盟关系息息相关的，是、或者可能比较容易派兵。但是假设这个派兵动作跟联合国有关，或者比较遥远，跟日本的利益并不是这么相关的，或许派兵也不是这么容易。那当然在一些敏感的地区派兵可能也并不是这么容易，所以我们必须可以这样说啊，就是说其实等到真正派兵的时候，他又回归到那个政治层面，那个政治层面就是日本是不是可以彰显，因为他派兵可以有助于他参加变成联合国安理会的一个常任理事国，以及他的派兵是不是让人民更可以接受去修改那个和平宪法的第九条，可能又变成一个另类的循环。这种另类循环可能才是我们看下一次日本真的在落实所谓安保法的时候可以观察的现象。好，不论怎么样哈，这一次安倍应该也是元气大伤了，因为这个民意调查显示啊，他的支持度已经下降只有36%了嘛哈。那反对这个安保法通过的这个日本民众的民调哈是超过了60%啊，所以呢，这个不管怎么样啦，这个法案就算是过关了，对安倍的其实伤害还是蛮大的哇，所以这个后续还有的瞧哈。无论如何呢，新安保法的这看样子啊，现在是箭在弦上不得不发了哈。但是尽管这个法案过关了，安倍会付出多少代价，对日本的政局或是对国际的情势会有什么样的影响，我们在未来也可以做进一步的观察。今天我们就非常感谢南华大学国际系的副教授孙国祥孙老师的深入分析。老师谢谢，谢谢各位听众，谢谢主持人。